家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阎罗班的李太太。我今天要讲的故事是青蛙王子。从前从前，在树林深处的城堡里，住着一位美丽的公主。她经常喜欢拿着附近森林里的金球玩耍。可是有一天，金球不小心掉进了池塘里，突然一只丑陋的青蛙跳出来说：“公主，你不要哭，我快帮你找回来。”第二天早上，公主在用餐的时候，她发现有人在门口翻来覆去，还叫着：“公主，你要跟谁也不要。”公主，你听他在说什么？其实我答应了青蛙要和他做朋友，可是他有恋人讨厌，我都逃走了。听了公主的话，国王很生气，他对公主说：“公主，你不应该答应别人你做不到的事情，让青蛙进来。”公主没办法，只能和青蛙一起游荡。公主很讨厌他，就去他的房间睡觉。然后，公主把青蛙丢下床上，青蛙过了墙上晕倒了。猴子亲了一下，就在这时，青蛙的身体开始发光，它变成英俊的王子。谢谢你，猴子，我变成一个邪恶的女巫组织，变成一个青蛙，是你解开的诅咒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猴子以后，青蛙王子和猴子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谢谢大家，把故事讲完。